主啊，我哋多次得罪咗你無限嘅美善，求你寬恕，並指引我們，賜予我們勇氣和力量，努力重建與他人和大自然的關係。主啊，我們在這裡聆聽你的聲音。恭讀默示錄。隨後，我看見了一個新天新地，因為先前的天與先前的地已不見了，海也沒有了。我看見那新耶路撒冷聖城，從天上由天主那裡降下，就如一位裝飾好迎接自己丈夫的新娘。我聽見由寶座那裡有一巨大聲音說：這就是天主與人同在的帳幕，他要同他們住在一起，他們要作他的人民，他親自要與他們同在，作他們的天主。那位在寶座上的說：看，我已更新了一切。上主的話。感謝天主。我邀請大家試下36度咁樣一步步咁慢慢，即係轉個圈，慢慢欣賞每一個地方，咁啊慢慢欣賞先。36度咁樣慢慢睇，去感覺一下。通過呢個感覺，我哋可以感受到主嘅臨在。呢個係上主嘅庭園，建基喺世上。佢以世人為子民，佢嘅慈愛永遠長存。我哋感謝主俾我哋今日呢一個修和之路。我哋感謝主同埋光明佢，讓我哋能夠善用佢賜予俾我哋嘅能力同埋德能，去繼續治理世上嘅事物，用愛嚟去美化上主嘅庭園。奇妙而美麗的大自然，吸引着每個人的心靈。願我們以更新的心思和態度來面對生態環境，使世界成為歌頌讚美上主的場所。我們要竭盡所能，透過我們的日常生活，彰顯造物主的美善，使造物主受到應有的光榮與讚美。上主庭園建基於世上，以世人為子民。上主永為萬聖之主。上主庭園建基於世上，以世人為子民。上主